万万没想到，当外国歌碰上中文直译，简直魔性又上头。你能坚持到第几首？第一首 Barbie Girl， 这是一开口就要把人送走的节奏。想想想生活是你的创造，来吧芭比，我们去聚会。我是芭比娃娃，在芭比娃娃的世界里，生活在塑料里太奇妙了。你可以给我梳头，你换我的衣服在这个地方，第二首 ABCDEFU 原版歌词就已经没有什么内涵，中文直译版更是直白到笑掉大牙，每句词都让人意想不到，只能说这种艺术形式对于现在的人类来说还是太超前了。阿波斯的阿波舞，你的妈妈和你的妹妹，爱你的工作和你的皮肤破车，爱你称之为艺术的工作，你和你的朋友们，我再也不想见到。每一个人处在机构，你都可以从马里关带。第三首 Queen Cat， 这翻译完美诠释了我是个女王那股自信的范儿，原唱听了都要自愧不如，就是很担心创作者的精神状态。不需要他们救我，可我自己我女王，我很辣，我胸和皮肤都辣，聚光灯看着我，我是星星星女王，我在上面，我在牛胸牛屁股，我是个女王，你笑成为女王吗？我是个女王，我是个女王，我是个女王。第四首 Stay 翻译，这文化水平不服的不行，有种纽约大都市看见农村西红柿的错觉，听完感觉耳朵都被污染了。网友，你用打印机翻译着吧。五首偶像，全网最贴近日语原版的翻译，改编后的歌词尽力还原了原版的主题和意境，甚至还能押上韵，但就是莫名让人眼前一黑。听到这些硬核中文翻译，有没有治好你的母语羞耻呢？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不见不散啦！现在所有目光都向我看齐，我心不可收，我是个完美偶像，说哭泣错就在没这点，我上辈子肯定功德无边。笑起来真好看，春天的花一样，把所有的烦恼所有忧愁统统驱散，看我纯真的眼，我爱你们，即便都是走的人生黄花连篇。